无线 ITV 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的刘医师你好，刘华你好，大家好，是我们的无线 ITV 呢，是用无限的爱来关怀所有的朋友，所以呢，我们的爱呢是无所不在的。那今天呢，我们的刘医师也一样，他用他的爱来关怀所有的朋友，把他所知道的、所学的、所会的，一一的在节目当中呢，一点一滴的给您教导。我想这是我们保健的一个很重要的点哈。那有句话说，水滴石穿嘛，对不对？有一天的这个水一点一点滴，你一天一天学，有一天总是会通的。好，那今天呢，我们要太好了。太好了，形容词好。好，那今天我们讲的是足太阳膀胱经哈。那其实看到这个膀胱，我想到就是膀胱炎，这是我们要讲的这个东西啊。是的，是的。哎呦，其实听到这个膀胱炎就有点害怕。其实尤其是男人就比较害怕这个前列腺啊，对, 对这种问题。那其实上了年纪，像尤发这样的，当然还是会很关心的。不过啊，人家说预防胜于治疗，所以在年轻的时候一定要好好的照顾自己。那在年纪大的时候呢，这个病痛就会永远远离你了。今天看到的这个膀胱经症状呢，就有这个恶风怕寒，有颈项不舒啊，还有这个腰膝酸软、静脉曲张、尿频、尿多、前列腺肥大，哎呦，还有这个腰背肌肉酸痛这些。看起来哈，其实就是这种所谓的膀胱经症状的一些情况了。是的，其实膀胱经啊是人体最长的一条经，它是从眼睛一直贯穿到从后面走下来，一直到我们的尾指都有，就是脚的尾指。就是说从我们的这个眼睛，然后从我们背后，对，整条的经脉一直延续到我们的脚趾，对，最后的尾指端都有这个膀胱经循行过，所以整个背后呢，整个背后其实都归入膀胱经管。而这个因为整个背后啊，人的后背呢，最主要出现的问题就是颈项不舒服啊，或者是腰背肌肉酸痛啊，腰腿很酸软啊，也脚没有力啊，这些都是归入膀胱经，所以这个症状呢就这样列出来。那刚刚我们看到的时间是3点到5点钟，那其实像这样的一些时间，我们知道就是所谓的膀胱经它在工作的时候。对。那如果说3点到5点钟这段时间，我们应该做些什么的事情才能够做到保健的作用呢？其实膀胱经呢，它也因为它是从人体的这个膀胱联系出来，所以3点到5点如果能够大量喝水，让这个膀胱经能够做工，好好的把身体的一些毒素排除，是很好的。哦，只是多喝水就行，这个保养多喝水就行，就是3点到5点钟的这段时间。当然在这段时间膀胱经走过呢，你如果在这个时间拍打也可以，拍打这条经也对膀胱经起一个很好的保养。拍打什么部位呢？是哦，膀胱经呢其实有一个穴位是大家可能都很感兴趣，就是我们叫尾中，它就在人体的这个脚后边，就是这个膝盖后边的，是果窝的地方。哦，啊，就是拍打，是，我们说腰背尾中求，所以就是所有整个腰背的问题都从尾中处理，它就像后头的一个总开关一样，所以我们只要拍打这个部位就可以了。是，就是在这个时间3点到5点钟的时候。对，建议大家。那拍打要拍打多久的时间呢？其实这个没有一定的这个规律，只要您拍的时候能拍到它发红发热就可以，就是有热热暖暖的感觉。如果在拍打尾中的时候呢，可能可以注意一下，有的人拍出来会有很多的反应物，那拍出来呢就拍出来之后呢你不用害怕，因为拍出来垃圾提出来之后呢，人的那你的脚啊跟腰背呢它会很轻松。如果是偏于这个腰部的问题，可以再往上一些，就是从尾中往上一些原这个地方去拍大腿的部分。如果是关于脚的部分呢，可以往下一些拍打，就是小肚里面这个。对了，小腿肚的地方。那其实我们刚看到这个所谓的这个恶风怕寒、颈项不舒服、腰这个腰膝酸软、静脉曲张、尿频尿多、前列腺肥大，还有这个腰背肌肉酸痛，这些都是属于我们的这个膀胱经症状所会出现的。所以只要我们在3点到5点钟多喝点水，让它有机会排泄，对，再加上可以在我们的这个膝盖的后部这边做一些拍打的作用，对啊，那或者是可以拍打上一点拍打下一点都行，所以最好就3部位都拍打。
那这样就保证不会有所谓的这个膀胱经的问题出现了。对，这个拍打尾中呢，主要是它起着一个总开关的作用，所以呢，它对针对腰腿的问题比较那个效果比较明显。比较大。对，如果真的要另外一个好的方法要保养膀胱经呢，我就建议大家或许找合格的医师，可以给大家在背后做一个刮痧的那个处理动作。对，刮痧的动作。就是那种人家拿一块东西刮刮刮刮的很多红红起来。的那种，哎，对，起一点沙，因为整个由于整个膀胱经啊，它其实就相当于人的后门，后门我们都很喜欢把一些垃圾啊或者看不到的东西从后门堆出去，对了，所以这个后背啊，如果常常很紧很不舒服的时候呢，它其实提示你后背可能有些垃圾啊、痰湿淤堵之类的，经常做一做刮痧这个动作，可以起这一个排毒。起这一个保健的作用，就不怕亚健康的问题。其实呢，如果说大家想要拍打的话呢，哎，在这边呢，我们可以在我们的红姨的这里哈，就有像这么一块东西，这块东西其实蛮好用的。其实我觉得像这边呢，我们可以上次我们有介绍过，是，对，这边呢其实可以拍打，因为它里面有一些凹凸的东西，它是有些可以对一些经脉经络有帮助的。那又或者是后面呢，还有一个是一根的，这也是有帮助。那如果说比方说我要用这根东西来拍打我们的后腿的话，我应该用这一面还是用这一面呢？我们建议呢还是用这个红色的这一 面。对，一般因为这个呢，它起着一个很。跟我们的经络呢起这一个共振的作用，然后很容易把一些不需要的这些不要的痰湿淤毒跟它提出来，效果会比较明显。是，那其实我记得上次呢，我们的刘医师有教过，就是说看你的心脏好与不好的时候，你拍打针也可以知道。对不 对， 对，我记得的。然后他说拍打的时候呢，会有些红，有些淤青，有些是青的，那就是不同的颜色就代表不一样的意思，就是说你的心脏是不是出了问题了。你看你这个东西这么多的作用，带回家吧，就要跟刘医师要一把，可以吗？可以，我拿回家自己打自己。好，那其实今天呢，我们看到这个足太阳膀胱经呢，其实看起来其实这个问题好像也不是真的很严重。不过当你真的是有腰酸背痛，或者是有这个尿频尿多、前列腺肥大的话，那就不好了。因为晚上睡觉的时候呢，有时候你会发现到这个尿频尿多，它会影响睡眠的。是，起来夜尿呢，会真的很烦人的。对对对，所以呢，一定要把我们自己这个膀胱经呢给照顾好了。记得了，我们的刘医师刚才已经告诉大家了，3点到5点多喝一点水，温水，多喝一点温水，然后可以排毒。是。那再来呢？另外的保健就是可以拍打我们的这个脚后面这边呢，就是膝盖的后面，或者是上大腿，或者是这个小肚这边哈，这个腿小肚这边也可以起到一些保健的作用。对，因为膀胱经呢是虽然它的看起来问题没那么严重，可是确实是目前很多人所面对的这个问题，因为肌肉酸痛啊，腰腿没有力，上下楼梯不舒服，这些都是膀胱经的问题。哦，都跟这个有关。那我想问一下，这个膀胱经是不是说只有男人的病的几率会更高一点？其实也不尽然，不尽然，不尽然。男人呢，最主要是前列腺的问题。对对对，所以这个是男女都会有机会遇上一些问题。是，所以保健从今天开始啊，就让我们的无限的 ITP 呢，通过我们的节目呢，经常就请我们的刘医师到节目当中给您传达这点点滴滴的一些保健讯息。好，那边再次的谢谢我们的刘医师。那么我们的刘医师呢，其实就来自我们的这个弘毅经络养生馆。如果说大家要找他的话，只要通过这个电话或这个地址就可以了。好了，这边要谢谢我们的刘医师，谢谢您，有发，谢谢大家。